教国释文第70集，这集来练习注音的词义，练习学语言的基本功夫，来练习说中行歌词的注音。要输入注音，就切换到注音输入法；要输入说，就使有加一个拖的尾音，佮轻声，安尼就输入说，是毋是有淡薄仔麻烦？若是习惯注音符号的键盘，当然就会使直接用注音输入。像我就较习惯用英语键盘，咱会使试看用汉语拼音无？中、倒用中、红、红、三声红是 Enter 就说中红，安尼有淡薄仔怪怪吼，爱变调啊。就说爱变调，中嘛爱变调，咱就加连接号，佮直接试 Enter， 也是试转换，拢会使。就变说中红，这就是咱家己开发的转换工具，会使输入汉拼，也是波泼摸汉拼混合输入拢会使。要输出，看你要注音汉拼两个拢输出，还是其中一个在你的选择。这是咱开发的这个汉拼转换系统。咱来练习第一句的注音：金夜高音金，一声金爱变调夜，中声夜。风寒好往风，一声风寒，有一个片音声母的光。有寒三声寒，雨水中声雨爱变调，滋味水四声水，冷四声冷，安尼就 Enter 会自动转换。今夜风寒，雨水冷。第二句，咱先清除上一个输入。可比红花，可可四声可爱变调，比无以比四声比，红花红爱变调，花好有的花一声花，落风尘落雨爱这个雨哦，落中声爱变调，风。一声风爱变调，停倒音停三声停，试 Enter 也是试转换拢会使。可比红花落风尘，输入汉拼就转换到注音，或者是标准汉拼。复制结果其实才有一个选项自动复制，就是咱试 Enter 的时。伊就会帮咱自动复制，佫会甲咱提醒。也是你试转换，拢会自动复制。你若无打勾，你着转换以后，你着爱家己佫试一个复制结果。安尼咱复制着这注音的结果来 Word 档，甲这注音甲伊贴上。咱调整一下大小。安尼咱就有着这歌词的注音啊。咱就开发这个转换工具，方便输入注音嘛。这是 HTML 版的，佫有另一个版本哦，功能差不多，这叫 Python 版的。比如讲，咱要输入后一句，后一句是倒？咱看无，咱就转来这个 Word 档，后一句是既然已分开。这个 Python 版伊会一直自定，伊会若嫌查着，咱会使甲伊刷去边啊。因为方便咱节目的操作，所以咱就甲伊刷来遮，会小可查着。若正常是刷去边啊，袂查着，佫会使输入，所以这甲输入法差不多的功能。咱就来输入后一句，既然高一记，
加声记爱变调，人日言人三声人，以分开以，四声以爱变调，分好运分一声分，开可为开一声开，因特安尼既然已分开，咱就来甲伊。这注音有连接好，无连接好，嘛会使选择。咱家己注音莫连接好，看起来较清。搁试一摆转换，那注音的连接好就无去啊。但是有自动变调，因为咱有打鼓，安尼咱就来家己贴，伊会自动复制哦，所以咱会使直接来家己贴上，来家己选大小。咱若嫌查着。正常我会甲伊刷喺边仔，就袂查着嘛。因为做节目，互逐个看着，所以会查着。你嘛会使甲伊收起来，安尼这大小搁调整一下。这汉拼搁换行一下，汉拼一般甲伊用较大字一下，安尼就可以啊。搁来后一句，毋通搁讲起，中声爱变调，通讨红通一声通，毋通搁是轻声搁，但是会连续变调变一声，毋通搁讲四声讲爱变调起可以起。因特伊会自动复制哦，咱就家己来遮贴上，佮家己调整一下大小，安尼咱就这第几句啊？一、2、3、4句的词语注音啊。这个 Python 版佮有一个功能哦，启动监听，什么意思？咱来试看觅，先甲伊收起来，袂查着，但是嘛袂影响事业。咱来事业即句，月头有月中声月，爱变调头讨头三声头，只有四声只爱变调，有中声有爱变调，只有加添高加一声加。爱变调添讨添一声添，只有加添心稀微心一声心，主谓词免变调，稀微好伊稀一声稀爱变调，微无录音的无伊微三声微，安尼咱输入即句的即啥？汉拼嘛吼，来甲伊复制起来 ，Ctrl+C， 搁来甲伊贴上 Ctrl+V， 伊就直接转换做注音标准汉拼。安尼咱来甲伊即句的词语调整一下大小，因为即句较长，可能要调较细一下。安尼就月头只有加添心稀微。安尼咱就即句的注音输入完成啊！咱已经介绍两个帮助注音的输入工具，一个是 HTML 版，搁一个会使自定的 Python 版，搁有第三种无？咱来试看即个标音器。啥物是标音器呢？比如讲，咱即马搁要来输入后一句。日思夜梦，咱就来甲复制，来这个标音器，甲伊直接贴上查询，伊就直接帮咱查注音哦。日思夜梦，梦有两个，咱来人工选择，安尼来甲伊直接输出，伊就头前三字直接变调。即句毋是安尼嘛，所以咱就爱小调整伊的句型。日思则爱长句，所以
句型是两字，安尼咱来看伊的结果，就日思就无变调，因为伊才有长句嘛，日思夜梦，安尼就有这四字啊。搁接落来的另外四字呢，为你一人，咱就来复制来即个标音器，为你一人查询，为是中声为，毋是作为的为，你一人选人，加入句子。安尼就读拄仔四字，搁加入咱新司机的这四字，句型呢，日思夜梦，为你一人，也是为你一人，为你一人就224咯，安尼咱就用224吼，安尼来产生结果，就变8字啊，就甲伊复制结果，搁转来 Word， 安尼。日思夜梦，为你一人，就甲伊贴上结果，搁来调整一下大小。即较长就调较细一下，安尼咱会使分一句，会使分2解思义，这就是咱的标音器。煞来，咱就无过一字一字思义啊！我已经先思义好啊。绵绵情意，向知梦醒变成空，亲像你的梦，阮的心袂轻松。为你我心沉重，不见中秋又风冬。上尾一句。只有玫瑰雪中红，咱来练习一下，先这四字的只有玫瑰的思义标音器，咱来思义只有玫瑰，四字查询确定伊的读音只有玫瑰，再加入句子，所以这句子有4字，还佫欠3字啊，雪中红，咱试看用。汉拼来思义，雪轻声雪，中用中一声中，红3声红，查询，它拄仔是汉字找注音嘛，即马注音就爱来找汉字啊，雪中红，安尼就甲伊加入句子，安尼咱句子就变。还佫调整一下4、3句型无毋对嘛吼，安尼来产生结果，安尼咱就使复制结果，转来 Word 来甲伊贴上，佫调整一下大小，安尼咱就完成。雪中红这个歌词的全部的注音啊，这集就透过注音思义的练习，顺续介绍咱开发的注音思义工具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。然后任何建议，则欢迎留言指教。这集讲到这，感谢你的收看，咱下一集再会。